谢主席，有请院长。请毛院长。六位好，院长好，然后也在这边不免俗了，跟主席、院长、张副院长、各部会的首长、各位同仁，还有媒体记者先进，虽然昨天元宵节刚过，还是跟各位拜个年，然后祝大家文言拜年，身体健康，台湾前途光明无限。然后在这边再度跟院长恭喜，恭喜恭喜，但是红包不用拿来，把好的政策端出来，是，一些时间给院长。有什么好的政策，列举一之二就好。我想，我们希望在未来这一年，就是把台湾的经济啊，朝创新经济来转型啊。那么，在整个的这个弱势这个团体方面，我们希望能够推出更多啊，能够照顾他们的政策。有没有比较具体的政策？是一个好政策，是院长的任内你想要去推动的，比较具体一些。基本上就是说，对年轻人这一块，我们是希望就是说，他们年轻人等于说这种创新创意的这种这个能量很大，我们要准备一个环境让他能够发挥出来啊。然后对于这个老年人这一块的照顾啊，我们希望能够说，除了我们长期来对这个失能失智这一块，我们有很多的投入，因为我们希望对这些这个健康亚健康这一块的照顾啊，我们也能够加强。然后另外对妇女这一块，我们也希望能够啊这个强化一下，强化有关就是说家庭支撑、家庭友善这方面的政策。不，应该这么讲了哦，院长，针对刚才你所讲的这几个列别，有没有更具体的准备多少经费，然后多少的时间内要去做一个推动跟完成，然后我们多少的时间而后可以看到具体的成效。这应该才是比较具体。我跟你恭喜，没有跟你讨红包，但为台湾人民跟你讨一个好的政策。我想有些政策也不见得一定要花钱了哈。那如果要讲这个花钱的话，我就举一个小的啦。像这个，在我的口头报告里面特别提到，我们也注意到偏远地区啊，自来水接管很差了啊，这个还有很多需要加强了。过去大概每年只接5000户了，我现在就检讨一下自来水公司，它大概一年可以做15000户。所以我就是希望，就是说，在未来两年啊，能够这个把3万户能够把它接通啊。那这一部分大概要花20亿左右。如果您要讲数字的话啊，大概有这样的数字，我可以啊马上想出来跟你报告。好，一个，我们是不是再第二个？第二个哈，在青年创业这一块啊，事实上我们在最近透过国发会啦等等相关的部会哈。我们也在这个结合国内国外的这些创投啊，这些这个天使基金，我们现在大概已经筹了超过120亿以上的这个资金，准备啊给这个年轻人啊，他们可以来做有关的创业的工作。我会这么问院长，其实院长算是一个平步青云，然后从交通部。应该是参事主秘的哈，一直到部长、副院长，一直到院长，不管政党的轮替前后，其实你在国家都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那现在也贵为全国最高的行政首长，应该累积你的所谓从政的这样的一个资历，在公部门里面，对台湾目前现今最需要的一个好的政策，你应该会更具体。当然，偏远地区的自来水管线的埋设，我想这是有其必要，但是毕竟。对一个行政院这么大的一个院的层级，讲到这一块似乎小一点，不过对需求的人来讲，他看到一线曙光，因为我们希望给台湾人民更偏远的地方有一个干净的水源，我想这是责无旁贷。但是刚才又听到你讲到第二个，我觉得又有些模糊了，不是很具体，我有一点遗憾。但是如果好的讲不出来，那我们开始讲坏的吧，好好的跟院长来做检讨。我很担心院长。在当部长的过程里面，当副院长过程里面，可能很多事情知悉，但是当了院长之后，是不是底下有一些状况不是掌握得很清楚而被蒙蔽？我先跟院长讨论美牛了。这个美牛你知道吗？102年度为什么没有护美国茶厂？你知道这个状况吗？茶厂的事情我不清楚。好，因为我向卫福部食药署调阅资料，仅有101还有103年度茶厂报告。
没有到美国102度的超常报告，是没有编列预算，还是有编列预算，因为有其他因素而没有去？这院长知道吗？这我想是不是好？卫福部来说明，请部长快回答。好，我们基本上在这个美流的茶厂应该是要每年都去了，但是在102年度，我们预计是在年底的时候，应该是10月到12月间要去，但是当地他们好像有预算的问题，所以当地他们好像有一点官员罢工的这个情况，因此那一年没有去。那我们今年一定会去。院长，部长，你们的对我答复是这样的哈。食药署答复是因我国原规划2012年11月至12月间赴美国查核，并与美方洽商协助安排查核工作，为因期间美国联邦政府预算遭美国国会冻结，是，所以联邦政府短暂关闭，是，故无法协助安排当年度查核工作，我方人员不得亲门而入。隔年，我方还当没做回事，继续准予美牛进口。102没有查厂，因为某种状况，但是我们还持续让它进口。是，我们已经让它进口了，现在还针对所谓这6项杂税，还让它继续进来，这有道理吗？你会跟我讲说103年就已经进口，有再去查厂嘛，对不对？好，那我要跟院长跟部长讲说，我们原编列102度这笔出国的查厂经费，当年度你们是如何核销？实际的结果，你们现在不用给我了，但是几天后你们应该公布这笔钱拿去哪边用。部长，你现在知道，你就可以马上答我。不清楚，几天后我就要请院长要公布。对不起，我不清楚那个钱，但是那个我们一定是会计上面一定是。好，我一点一点问了哈，不清楚你就跟我讲不清楚。美国102年度的查厂报告130页，103年度的查厂报告45页，差了3倍之多。我不晓得是经费2年的经费编列预算差了一半，所以查厂报告才落差这么大，还是有什么状况要粉饰太平，规避国人的审阅，或者是？在本席已经检视过103年整篇的报告里面，你知道吗？这请院长听看看呢哈。我方查核的人员在轻描淡写下，还可以发现5大缺失。第一，只有针对牛角乐检测大肠杆菌，而不检测所谓李斯特菌。第二，品管人员将切除是远端回肠置于地面上量测，这个部长应该很清楚嘛，在地面上量测会造成什么 ？SRMNS。特定风险物质是，只会污染到整个厂区，病人会污染到嘛，对不对？是。第三，工具方面有链锯齿缝含有漏血，并未清洗干净；输送带、刀具、器械、管路等未清洗干净，有污垢、油渍。第四，工作人员以新鲜的肉骨来做工作台的固定，刚好就喊了。第五，玉林市地面多处遗留肉块。等缺失，5大缺失，我们自己的茶厂报告写这样，我就要跟院长跟部长就教了哈。美方他配合茶厂，美国官方应该非常清楚这个过程，他为什么还在我方去茶厂的时候，还有应该依照 SOP 应该去注意而不注意，是看台湾虽小，还是看院长看部长？不然这样的缺失可以发生吗？院长，我们今天可以让台湾的国人吃到这么不卫生、不清洁的美国牛肉吗？然后我们102没去查厂，我们103的查厂报告就是少了101的查厂将近1/3以上，然后还可以有这样的重大缺失，这第一点。第二点，把加牛问题再加进来，院长你知道吗？加牛102、103。均没有查厂报告，为什么没有查厂报告？食药署答复我，这个很荒谬答复了哈。系因加拿大向我国申请扩大30月龄以下带骨牛肉等产品出入，我国101年度进行开放前实地查核过了，我国103年，我们对不起，我国101年进行开放前之实地查核，所以我国在103年度扩大开放30月龄以下带骨牛肉产品。历年度的复查系安排在104进行查核的哈，进行再进行，这表示卫福部在102年度未派员查厂，而110年度实地查核的资料认定，既然于103年初我们就准加拿大牛肉进口，那现在加拿大出现狂牛症，
请院长还有部长，那个时候你还没有当院长，你还没有当部长，那个时候已经公告这样的公告，当时公告人有没有责任问题？因为还没有进行查厂，你就让他开放进口，他有没有责任的问题？请院长或是部长答复我，那谁要负起这个责任？跟委员报告，这个查厂是每年必要要对，应该是必要做的事情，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要配合这个像卫福部其实配合农委会一起去做这个查厂，那这个表格很清楚了，部长，好、哦，院长你看得清楚吗？是，美牛102没有，加拿大102、103都没有，那103出，我们就开始让家牛进口，是，然后现在出现狂牛症。是，谁要负起这个责任？我的了解是我们让他进口跟茶厂这个事情，不是把茶厂当做一个进口的一个前提，只是我们在根据这 OIE 等等这些报告，然后我们做过风险评估，认为它是安全的，我们就允许它进口。不是前提，茶厂我们是不是一个前提，但是现在出现的狂牛症，谁要负起这个责任？是出现狂牛症，也就是说，我们要进口加牛进来，进口美牛进来，我们都没有去掌握。然后他有这么大的缺失，我们没有办法要求他改善，然后我们就让这些牛肉进来，然后出现不干净不卫生的牛肉让国人吃进肚子，然后出现了狂牛症，我们不需要负责任，因为它不是一个前提，这逻辑讲得通吗？来，再来，你一并回答复我了哈。还有原本编列这些出口的预算跑去哪里？因为没有去查厂，已经有编列啊，谁要处理？再来，2月13号，院长跟你讲，2月13号，加拿大传出了哈，就是2011年以来首例的狂牛症，并通报我国卫福部食药署。可是食药署对国外向国人说明，加拿大官方仍在调查，唯有第一时间未暂停加拿大牛肉进口动作。那你知道韩国人家怎么样吗？他们2月14号就进。OK， 那我们是怎样？韩国是立马2月14号立马。立马你知道了哈，听懂了哈，是立即马上就立马了哈，是现在的用词哦，立即进口，我国嘞，2月14号立即启动跨部会，然后协商机制，2月20号才公布暂停进口，差了几天，差十天，韩国这么高的行政效率，台湾为什么不能？况且我们对加牛又连续2年没去查厂，谁该负起这样责任？院长，我想我跟注意，等一下啦，我先问部长，你也不要做这问题，我要跟你问你们家走嘞。好，那个我为什么韩国可以的？是台湾为什么不可以？是我可以回答吗？可以啊。是那个跟委员报告，韩国为什么能够在人家发布第二天就宣布进口？坦白的说，我不是很了解。不过我们当时知道加牛有问题的时候，我们知道他最后一批是2月7号进来，从此我们其实就已经在掌控这个情况，但是我们必须要得到充分的资讯，我们才能停止他的进口。我们要确定他是典型还是非典型的这个 BSE。好，那我们知道20号 ，OK， 我们才能够才得到这个资讯。OK， 好，是。那这案是不是典型的？它是典型的，对吗？所以我们在20号得到这个资讯，我们的20经过跨部会各方面协调，22号我们就韩国为什么不需要这道程序？坦白说，为什么了解他为什么能够？因为韩国在他们的入口的议定书里面已经很明白的确认，他如果有新的病例，不管是典型、非典型，或者在食物链里面发现，那加拿大这一次呢，它是5岁多的牛，它不是在屠宰场发现。所以在整个世界畜育会，就是 OIE 的整个规范里面，其实5岁多算不算六零？啊，5岁多已经成年了，成年嘛，哈，我们是30个月以下嘛。好，所以那个不在我们的这个屠宰场的检查范围里面。好，而且呢，它不是在食物链的，所以 OIE 这个案例把它降的。好，我听清楚了啦，哈，好，这个案例已经确定是典型的BSE 的病例嘛，对不对？对。那这典型的狂牛症对人的影响已经确定，一定会产生嘛？好，这毋庸置疑。然后这个病牛是在加国实施饲料禁令后出生了，对对嘛？哈，我讲的应该都没有错，有错你就可以纠正我，没关系的哈。那是什么原因造成？
现在他们我们要暂停进口以后，要他不是、啊、我是请教主委了，你既然要答复我就请你就答复我为是什么原因造成吗？现在加拿大要给我们一个合理的解释、哦，到现在没有嘛，对不对？也就是对，所以我们没有、嗯、没有要开放进口，所以我们应该预估嘛，显然不是一只牛被感染嘛。这个东西，他的饲料令，他的饲料已经禁令了，对不对？对，然后又有牛只被感染，那显然应该不是一只被感染，对不对？好，对，那我想是不是我们在讲的异常普利盘、异常普利昂蛋白表现不够嘛？好、哦，部长，这应该你比我更清楚，还是有其他原因嘛？那家牛的整个管理的机制、生产履历，应该还比来自比美牛更加严谨嘛？那今天家牛的整个管理出现这么大的一个漏洞，我们还让它进口？没有、啊，我们还挡了十天。我知道了，我们还挡了十天。然后我们卫福部在对外宣称说，这十天不搞仔，家牛通通没有进口。这逻辑讲得通哦。好，这一点，针对加拿大狂牛症个案，是不是影响到美牛的输入？食药署答复我，也答复外界说不会，这是两码子事情。所以，依据卫福部有关各年度美国、加拿大牛肉产品报告，又显示，美国输入很多的墨西哥、加拿大幼龄的牛只，加拿大也输入很多的美国幼龄牛只。OK 哦，听清楚哈、哦。所以，台湾输入美牛、加拿大牛，同时根本你看得出来是哪一个国家进来的吗？您看不了，不然院长你有掌控吗？跟委员报告。哦，我们如果是从美国进来，我们当然都可以都要掌控，因为他要提高你从美国牛肉进来，你有掌控没有错？是，但是你们自己查访报告写得非常清楚嘛，美国输入很多墨西哥、加拿大的幼龄牛只嘛，加拿大也从美国输入很多美国的幼龄牛只嘛，那你们掌控的怎么样？你们有提供这样的数据给院长知道吗？这一点我们是没有办法掌控的，但是啊，你们没有办法掌控。你们已经没办法掌控，在你们查厂报告里面有写这些资料，既然没办法掌控，你们还好意思持续的让美牛进来？因为美牛也从加拿大进口幼龄的牛只啊，数量为多少，你们都不清楚啊，因为你们没办法掌控啊。那为什么美牛可以进来？加拿大牛肉要禁止？为什么已经做到这个样子的时候情况之下，没办法掌握，还敢让美国的六项杂税进口？其实，在 OIE 对不起啊。主委，等一下，院长，我这样讲你听得清楚吧？清楚，我们没办法掌握嘞，没有办法掌握。美国牛肉有进口多少的加拿大牛肉到美国去，然后美国牛肉进口到台湾来，这些牛肉里面含带的加拿大的幼龄的牛只是多少？我们没办法掌握嘞。那我们现在把加拿大的牛肉主角进口，那我们让美国牛肉持续进口进来，这样不出问题，你们敢跟我保证？谁敢跟我保证？可不可以跟委员报告一下？可以啊，他们可能。如果说美国的幼牛是从加拿大进来，但是如果是典型的这个 BSE， 它是由饲料的，所以它跟这个他们之间的这种种牛或者这个小牛的这个彼此之间的贸易情况，其实不对、欸。我时间有限啦，你专业的呢，我都已经读给你听呢。伊这是加拿大加国实施饲料禁令后出生的呢，是这只发生是安尼呢。你要再讲饲料什么状况，我不清楚。那是家国的饲料的问题，但如果家牛到了美国饲养，小牛到是吃美国的饲料，但美国饲料的掌控是美国的。不是，这一只牛是美国的饲料禁令后出生呢？不是，我想在2007、啊、你刚才跟我讲饲料并不是宣布了这个饲料禁令之后出生，这个没有错。但是所有 OIE 在对于狂牛症的这个规范里面呢、啊，它分成几个层次。日本到现在为止没有对加拿大的牛肉进口做任何的措施，因为30月龄以下跟这个发生的已经快到6岁的是完全不一样的，而且现在要注意的就是说，在茶厂里面看它的危险物资有没有处理干净。那刚刚这个啊委员所讲的，我们去加拿大，在101年年底10月的时候去茶厂，就让我们在102年。可以宣布它，是我查厂以后，我从你的资料里面去检视你的。103年的10月，你没有去查厂，到加拿大查厂。101啦，101加牛。101，我们的这开放是这样，我去查厂以后，把你的资料都再做检视，经过专家会议以后，
我们才确认你的这个作业程序。所以发生狂流症在野外是一件事情。对，这几款物件不是小事啦，吼，我是没跟我做清楚的。我也是讲那个韩国，一旦懂韩国，可能他的协定、他的意、他协定、那个协定的合约里面写的非常清楚。台湾可能写的不是这么周严，所以我们没有办法第一时间挡下来。但是我已经跟你讲的美牛的输入、加牛的输入种种状况，还有你们的查场报告里面出现了这么五大缺失，这个 SOP 不应该发生的事情，美方难道会不知道？然后我们的调查报告已经写成这个样子了，我们今天还要持续让美牛进来，然后还要让六项牛杂进来。院长，我只是提供这样的数据给你做参考。我希望在你的任内，不要再让美牛没有卫生的这些美牛，风险性很高的美牛进口。因为在你的任内到底要做多久，我不清楚。但是你千万不要因为底下可能提供不当的讯息，还是不是很精确的讯息，还是我们之间没有办法掌握相关的讯息，我们持续受到外面的压力，然后在你当院长任内，让美国的六项牛杂进来。照理讲，连基本原有进口的牛肉都应该阻绝掉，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去掌握这些相关输入的，在美国、在加拿大进口到台湾来这些牛只的幼龄牛只的这样的一个数据，这样就已经应该要暂停起来了。如果连这个都没办法做到，还要让六项牛杂进来，我觉得院长你可能会变成千古罪人。我想这个食品安全是我们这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市政的目标了，要确保。那当然，我们所有的这个处理，我想我们会按照国际的标准来做。我们的国际标准叫做什么？韩国一套标准，日本一套标准。所以刚才主委就用这样比喻给我听嘛，对不对？日本持续进口嘛，好，韩国一天就阻绝嘛，我们要十天，但是我们到底依照什么标准？没有啊，没有，没有。我现在只是要求说，不要讲什么标准，我们能够掌握到的情况，掌握到实际上数据，你才让这些牛肉进来，你才可以确保国人的身体健康啊。对不对？如果这些数据你都没办法掌握，你那个茶厂 SOP 都做不到，你还让这些不卫生的美国牛肉进口，这查探台湾人民的身体健康呢？跟委员报告，的确，国际不同的国家它有不同的标准，但是以我们整个来看，我国其实在各方面是比较趋严的，包括这个禁止加牛进口，目前其实只有少数国家禁止加牛进口，那美国呢？美牛呢，内脏很多，我们是明定是不可以进口，但是很多国家，大部分在东南亚的国家，日本等等，他们都是全准给他进口的。部长 OK 了，我已经提醒院长了，包含还有几项问题，那些茶厂的费用跑去哪里，请调查清楚。然后对这些不卫生的牛肉，美国牛肉里面，如果还让它持续进口，甚至连六项杂税都因为贸易的这样的一个相关的压力，我觉得我怕你们会陷院长于不义的。好，部长你请回了，还有主委。我就要就教，因为剩下七分多钟，我要就教院长的专业哈。高铁，这地层下陷问题，我想院长应该比谁都更清楚，不需要再有任何部长站在你旁边。哦，2007年通车到现在已经8年多，那地层下陷持续严重，应该有几个县市，屏东、彰化、云林，请问部长哪一个县市最严重？当然就是说从这个牵连性来讲，当然就是云林的地层下陷是因为它会关系到高铁。OK， 部长、院长，对不起，院长知道台湾103年度的下陷总面积高达几平方公里吗？哦，我倒没有这个具体这个数字。提供给院长知道哈，326.7平方公里。那你知道云林县在103年，它下陷面积就高达多少？不过我想这个重点可能不是在整个大范围的面积啦，最主要还是属于这种这个相对的啊，在小范围之内的这种呈现呢。不，我是要提供给院长做参考了哈。全部的面积是326.7平方公里，就单独一个云林县就破全部面积的90%，它是307.6平方公里，然后平均的下陷速率是6.1公分。好，也就是说从这几年下来，已经下陷到累积起来了，已经高达68公分多，一条在68公分瓦管不？你怎样瓦管啦？你可能唔知道，我八倍啦，超过我的1/10。68公分是这个管道，这个对高铁这么快速的行速了，然后地层下陷又这么严重，68公分。然后在云林县有307.76平方公里持续下陷中，
占全国最高，破九成。这样的高铁在行驶过程里面，依照你的专业，不会危险？跟委员报告嘛，就是说大范围的整体的下限，这个相对问题不是，这个是可以克服了。最主要就是说小范围之内它有很大的落差的话，那就是严重问题。所以像这个我们最近在做的事情，就是把台七十八线原来是一个田方嘛，我们现在把它变成是用高架桥的方式过去，就减轻它土壤的承受的重量。我们希望能够对这个状况有改善。我想是这样的哈，一定有在做嘛。云漳地区长期地质下限里面已经有具体的所谓的防治地质下限的行动方案等等等，很多，但是它还是在下限，而且下限的速率是6.1公分。对了，像这个就是需要很多很多方面多管齐下了。这个大概是要一个长期的努力了。这个长期努力，如果说我们只是治标没有治本，因为你也知道地层下陷不可能回复嘛，对不对？这个你都比我更清楚。但是如果我们持续让它持续下陷，这等于是一个慢性的杀手。这个慢性杀手，你们可以容许到什么程度，就一定要处理。你也要跟国人讲啊，我想立法院很多委员每天搭高铁，包含我在内，很多官员每天要洽公，也可能要搭上高铁，很多的平民百姓要上班也要搭高铁。那当然，经过云林县这一段是最危险的这一段。那我们要讲清楚啊，还是现在院长你可以跟我们保证，你的任内没事，但是10年、20年后，我没有当院长，您到台籍，不是这样吧？我们该做我们有做了，但是它还是持续在下降。你要跟人家保证啊！今天你当上院长，从交通部上来当了院长，这样的一个安全高铁行驶的安全，影响到这样的相关的速率，你的专业都没有办法保证，下一任的交通部的部长还是下一任的行政院院长都不一定是有交通专载的，谁敢保证？我们怎么办？搭高铁这些乘客怎么办？台湾的高铁未来是怎么办？我想跟委员报告了，从工程上来讲，当然我们可以做的，我们一定要努力的去做啊，把各种各样的可能措施啊，就想办法落实嘛。那当然就是说，一方面整个就是说地层部分，我们可以做什么样的努力，然后另外它高铁本身的结构方面，我们可以做什么样的调整，大概要多管齐下了。不，院长可以讲一个具体的一个说法，就是说我保证。我想工程人员不会随便用保证这两个字了，我们会用各种各样的可能的方式来想办法面对所发生的问题来解决它。我想这个是我们工程人员大概我们一定是用这样的态度来做这个事。那我可以这样请教你吗？现今的高铁在行速上遇到地层下陷，那所搭载高铁的乘客他的安全我们可以保障吗？在目前没有问题，目前我们始终在监控当中。好，那多久会出问题？监控当中，我们会持续监控，然后呢，就是说尽量都要让它维持在一个安全的范围之内。所以基本原则是一定是这样子的。OK 了，所以当高铁如果在里面牵涉的时候发生了危机，我们有办法立即就是让它停驶嘛，对不对？然后免于这样的一个灾难发生嘛，所以你们持续在监控中嘛。我想正常情况下。除了地震啊，通常我们大概不会说啊，这个因为呈现的关系让那车子停驶，大概应该不会出现这种情形的，也不容易出现这种情形的。我再提供一次给院长看一下哈，下限68.4公分是这样的一个高度，还台湾高铁还可以承受多少的下限高度？跟委员报告，我就讲大范围的呈现基本上不构成安全问题的，就是小范围之内你出现甚至2公分的高差都不行了。大范围的呈现，你是工程的专业，那我再就教你，大范围的呈现不至于构成，但是集中在云林县高铁这一段，高达9成多，也要叫大范围的呈现吗？要看它范围大小啊，要看它范围大小。历史会记录这一段，要看它范围大小。对啊，范围大小没有错啊。范围如果够大，集中在园长、四湖、土库。湖尾的特定区里面，对不对？那叫大范围吗？我会说，基本上我们只要高铁的轨道它的坡度能够控制得住，基本上就是那一部分就是来控制安全行车速度的一个主要的关键嘛。我还是提醒院长，我应该
很好意的提醒你，因为你的专才可以到可以担任到全国的最高薪资首长。那今天的高铁不要因为三年后、五年后，我们监测结果，哇，就像你讲的，在地层下陷严重到这种程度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停止下来。那你也是一样有责任呐、啊。要看我们所有的相关的这些补救措施是不是都落实到位啊？这些都是配套条件。万一不到位，我们要想其他的方式来确保它的安全，这是永远不变的原则。我